应该是从业生涯以来最曲折的一个项目。作画监督呢增加到了10几个人，原画呢增加了40几个。我们用的是1拍2和1拍1的组合。先做个简单的自我介绍吧。我主要是做角色原案和那个总作画监督的工作。角色原案呢，就是在角色设定之前给角色定调，然后设计角色的元素。总作画监督呢，就是当动画进入到中期环节，对原画进行修正。在设计人物的过程中，有哪些故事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从2021年的时候开始接触这个项目，我们就已经开始同步在着手设计角色。一开始的话，我们考虑到不要和前面的片子雷同，然后我们就做了一些外围的发包测试，最终克莱恩吧、伦纳德这些角色，我们是改了10几版，然后才定到现在这个样子。这个应该是在我从业生涯以来最曲折的一个项目。在设计这些人物的时候，会有一些特定的元素吗？有一些会有特定的元素，比如说他们的衣着风貌，包括服装的裁剪，我们更倾向于19世纪中后期的服饰的表达。比如说男性的衬衣，它可能是宽皱型棉麻的材质比较多。到了贵族，它会运用一些东方的丝绸的元素。克莱恩的人物视觉上有什么特别的设计吗？整体是白皮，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发型，它是微卷的。整体的面部呢，我们还是从那个主流的2次元的角色去出发，然后跟它增强了一些小的特点，比如说它的鼻梁是稍微有一点弯曲和挺翘的。在整个设计创作的过程中，有没有很崩溃的时刻？崩溃的时刻就是我还是觉得是我整个从业动画生涯以来走得最慢的一个项目，因为我们是一个成熟的团队，但是在这个项目进行的初期呢，就是感觉怎么都做不出来，就感觉是很困难。然后作画监督呢是增加到了10几个人，原画呢增加了40几个。为什么需要这么多的一个配置？因为张数比较多，纯人力消耗。我听说这个诡秘之主的张数相比其他动画是有一个非常大的量级上的提升。对，因为首先它是30分钟嘛，我们用的是1拍2和1拍1的组合，所以说相对的张数会密集一些。那有比较幸福的时候吗？幸福的时候就是当很难的一个镜头，我们最终呈现出来的时候，那种惊喜感，然后是辛苦以后得到的回报。比如说在看到整个第6集的时候，就觉得那个呈现基本上也接近自己想象中的画面，整个的故事的世界观和角色我都觉得开始立起来了。动画《诡秘之主》在6月份将跟大家见面了，你现在是怎么样的心情？这个心情其实挺忐忑的。我希望就是说更多的观众接受2维动画，接受《诡秘之主》，我们肯定是会和团队一起把这个 IP 越做越好，就尽量能够做到大家喜欢嘛。用一句话来安利《诡秘之主》：赞美语者，希望大家也能赞美《诡秘之主》动画。